那你会让我们睡得比较好，就比如说有些宠物一起睡，你会觉得比较安心的感觉。像我每天都是抱着它睡，但是抱一抱它会觉得很热了，它会自己下去。可是有的时候失眠的时候，就是摸摸它的毛，闻闻它的脚蹼味，就会觉得哇，好好睡哦，天然的助眠剂。毛还给每一个主人的回馈，就是除了很安心、跟自我实现、跟归属感、生理这些之外，某些层面是心灵的。嗯，因为有的时候，像我之前跟我父母住的时候，我回到家，我父母可能都没有察觉我今天心情不好，但是毛孩第一个瞬间知道我今天心情不好了。是，但也许我的行为模式没有改变，可是他能跟你心电感应，他能知道你今天不好，然后像以前可能闻一闻打个招呼他就走了，但那一天他可能会陪在你旁边一直黏着你，甚至黏到你睡着，然后他会甚至窝在你旁边睡，睡到他自己都在那边很热的时候，他还是愿意靠着你，因为他感受到你那一天可能状态不好。而且以至于到后来很多时候是因为毕竟像在我们这一行，很多的话是你没办法对外人说的，可能连朋友都不能讲，很多委屈可能连朋友讲了好像也是不适合的。可是这个时候毛孩因为他不会说中文，不管他听不听得懂，多了一个倾吐的对象。我记得印象很深刻是有一次我心情不好回到家，然后他就过来一直呼呼我嘛，我就说奇怪，就是他好像感受到你今天状态不好，他一直呼呼我，瞬间我眼泪流下来了。他第一个反应他是先帮我把眼泪舔掉，你知道当下那个瞬间我身体的鸡皮疙瘩是掉满地的，因为他知道你在难过，他在帮你把眼泪舔干，就是真的是有灵性，真的有灵性。如果你真的花了很多的心思在照顾他，在陪伴他的时候，某些层面毛孩他是能完全懂你的心灵。